Productions.我们今天来到了潘雅，这是三名的一起查查去。茶餐室咖啡，它这里叫pine tree，是因为它种了很多的 pine trees。pine tree 就是松树。Hello， 观众大家好，我是贝，我是贝，我是贝海涛。我该猜剪辑稿。我该猜剪辑稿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看它的屋子是用。这个木用那个这个 pine tree 的木来做的，我们进去瞧瞧。Hi. 这里有一只乌龟，它在看着我们。你觉得怎么样？哦，我觉得它我觉得就是蛮不一样，但是它的环境好，植物又好，我就觉得值得你们来去。不要推我地下，我滚下去啊！你不行，你不怕的。好了，今天就到此为止。如果你们喜欢今天影片的话，请 like、转发、分享给你们。拜。我怎么说呢？拜。See you.See you guys later.